现在介绍铁牛六斗机械手臂的马达部分，它跟四幅马达一样有编码器功能，所以我们只转动任何一轴，它都可以跟四幅马达一样，会回到自己的原点位置。OK， 然后我们再来看它的回原点动作。我们只要按这一个长按，手臂就会开始动作。回到原点之后，它会再回到机械工作原点。以上就是这次的介绍。